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塔克，欢迎来到我的实况本部。今天我们要玩的游戏呢是 Minecraft， 要玩什么呢？要玩的是由杨妹大大所制作的这款，我的功课没做完之卷。好，那我们就赶快开始今天的实况吧。先从箱子里面开始看好了，里面有个规则跟剧情。我们先看规则好了。1. 请勿破坏方块。2. 请调和平。3. 请勿作弊。4. 所有控制栏或按钮请放置于黄色羊毛。请勿破坏规则，玩得开心。好，都是一些很基本的。那我们再看剧情吧。我叫做阿杰，大家都叫我杰哥。等一下，这个名字有点，说到这里就是作者他在巴哈的版文上面说，如果看不懂剧情的话，建议先看一篇教育片。对，就是你知道的，杰哥不要。好。今天我要翻书包找笔记本，竟然发现联络簿没签，功课也没写，妈妈也不在，要等他们回来签名，我也不会写功课啊。算了，我要出去玩，我要找冰冰一起去网咖，我要请她吃面包，带她来我家玩比游戏更刺激的游戏，哈哈，冰冰等我吧。一开始就是一个很那个的，对。很美好的开始。然后那是冰冰跟我的亲密照，哪个是杰哥？这个吧，还是这个呢？我觉得这个比较具有那个威慑力哦，是吗？好吧，总之，我只能说冰冰自求多福了。好啦，那我在这间房间试试看吧。萤幕显示，妹妹聊天室 ，ID 孤独的阳光少年，金币96625。这应该没什么吧？对，就是单纯电脑。这按钮似乎都没什么，好吧，那我们就出去吧。所有东西准备好了，去找冰冰吧。所有东西，意思说这里还有东西是不是？是哪里我没有就是查到的吗？还是说只是在唬我的而已？好吧，应该是在唬我的，那我们就出去咯。瞬移，里面有与神秘人对话。到网咖喽！咦，这里不是网咖，神秘人。杰哥不要啊，杰哥！有点奇怪，你是谁？我要说明一下，我叫做功课神。因为你又没做功课，又想从这里出去玩，所以我把你抓到这里来。杰哥说：“那这跟你有什么关系？这是我的功课。”对啊，有什么关系？人家功课人家自己写嘛，你管什么神啊？我管你是什么神啊？你这个管别人的那个功课吧，功课是自己的啊。功课神说：“因为我是掌管功课的神，所以只要有人没做功课又想玩，就会被我抓来。好吧，那我现在要干嘛呢？你就读创世之神学院国小部1年级，所以我要问你，等一下，我们也就是主角杰哥，今年才读国1，没有小1而已哦，年纪有一点点小，怎么就思想不正确了嘞？
我绝对没有想歪哦。好，创世学园1年级的功课准备开始吧。哦，好，没问题啊。好，应该是没问题的啦。那我们就出发了 ，Let's go。基本题，请问下列哪些是无法破坏的方块？这边是海绵可以破坏，基岩不能破坏。然后这边是写雪，可以破坏，黑曜石可以破坏。不过基岩就是不能破坏的，除非你是创造模式，这是很基本的问题，难怪叫基本题。那第二题，基本题，请问皮革不能用下列何者染色？可可豆、橘色染料、玫瑰红、仙人掌绿，当然就可可豆咯。可可豆是拿来吃的嘛，可以拿来做饼干啊。好，很简单。再来是进阶题，请问告示牌编号有下列何者？等一下，太进阶了吧？我需要思考一下。我根本就没在记啊！你一下从那么基本的问题跳这么难的问题是哪招啊？328、323、53、185，我猜185啊，我猜错了，53啊，323。好吧，答案是323，结果我们已经答错2题了。没有，我们压错2个，好吧。总之，我们只能继续了。好险他不是，就是好险他没有做成那个，就是一答错就 game over， 直接这边全部被红十字关打开，然后下面都岩浆，那啪，我就被烧死了。进阶题，请问做覆膜台的材料需要几种？1本书2颗钻石4颗黑曜石，4本书2颗钻石1颗黑曜石，2颗黑曜石4颗钻石1本书，2本书1颗钻石4个黑曜石。我猜这个，耶，答对喽。其实我有点不太确定啦，我只知道覆膜台上面有1本书，我想说可能合成的时候就需要1本书吧。这里面有写了，掉下来的话，请回起点重跑。跟海景过关。然后这边写真的跑不过去再用，不会吧？接下来这是跑酷哦。好吧，我们先穿上鞋子，然后再看海景过关。孩子，你的第1项功课写完了，真的哦？那我要回家了。功课人说，等，你要做第2项啦。第2项作业就是在跑酷练习场上过关。别说笑了，跑酷练习场是在国立跑酷体育馆超远。为了你胖胖的身躯，应该多运动。我把体育馆移来了。好像有错字哦。功课神心里其实我只有移来跑酷区的一小部分，嘿嘿。好啦，你刚说我身材怎样啊？规则，请勿作弊，请勿尝试跨越地图，跑酷愉快。好吧，虽然很不愿意，但是我们也只能这样了。好呗。它这边是中介珍珠是给我们跑过去再用的，可是我很想要马上用一开始我就放弃了。好吧，不能这样子。天色都暗了，我们开始吧。嘿，好像。好像，怎么
么办？好紧张哦。等一下，这是哪招？这是哪招？这太高难度了啦！啊！你来这里干嘛 ？Oh no！ 嘿，嗷！好吧，好不容易才冲过去那边呢。不行了，我决定，我就是每次我都要在我失败的地方用那个。嗷！好吧，我不能投机取巧。嘿，咦？好吧，就再挑战一次好了。好恐怖哦，晚上好暗哦。Holy shit！ 我在哪里？我跑出去外面了。好吧，我跑出去外面了。怎么那么远？我记得我应该没有丢那么远啊。那你？不行，我要成功。嘿。我要成功啊！可恶！我一定要成功！我会不会一直卡在？等下，我会不会一直卡在跑酷这一关啊？可恶，我那个跑酷，嗷！可恶！哪尼？哪尼？啊！Oh shit！ 我上来了。我不就一直上来了？我上来了。好吧，没办法，因为睡觉喽。我需要睡觉，真的。可恶，我用掉了将近10个中介珍珠，还好不容易到这边。还是矿车是吧？终于可以，我终于可以享受快乐的矿车之旅，耶！出发！呀呼！耶，到了。里面有个绿宝石跟一个可爱的胖胖咕叽咕叽。
我们先看可爱的胖胖咕叽咕叽好了，反正也只有这本可以看。孩子，诶，这个好像不是哦，这个来。功课人，你在干嘛？功课人说我在看杰哥的照片啊，可爱的小胖胖。我知道我很可爱，你快让我走。功课人说咕叽咕叽，可爱的小胖胖。再闹等等，跟你玩比游戏还有刺激游戏哦。喂，人家哦，你现在才小学1年级而已哦，有什么东西会比游戏还更刺激的啊？哈哈哈！我绝对没有想歪哦。好啊，没问题的。算了，我自己来想办法。撞门，小胖胖，不要伤害自己啊！好啦，我让你出去，前提是你必须拿面包给我吃。杰哥牌菠萝面包，我会拿给你一个绿宝石。你要去杰哥村的杰哥超商买杰哥牌的菠萝面包给我，你就能出去了。好吧，这个有点，这句话念起来有点老舍杰哥村的杰哥超商的，你要去杰哥村的杰哥超商买杰哥牌的菠萝面包给我。功课人咕叽，可爱的小胖胖。任务单给工程人杰哥牌面包菠萝的。我开始觉得这个功课神有那么的一点点，比那个杰哥还要变态。首先这里是前往杰哥村，投入面包。Hello， 功课神，你看，这功课神长得就是一脸样子。我们先去杰哥村好了。左边为平民住宅，右边为高级住宅。杰哥超商直走，请先去杰哥金币换取处换取。双人甜蜜蜜住宅售价5000杰哥金币。这应该都空的吧？单人住宅售价1000杰哥金币。9号村民和12号村民住宅，6号村民住宅。上面写说爱读书住宅售价8万杰哥金币，怎么不是8万1呢？而且这里面连张床都没有啊！公共厕所，好吧，都没东西。那这边呢？杰哥超商，他说进去换取金币是不是？好，这边是杰哥村住户8号村民，那边没东西，好吧，出去喽。这是杰哥村住户1号村民，里面一样都是没东西的。投入杰哥金币即可许愿。杰哥金币换取处。好，小提示：一个绿宝石为10杰哥金币，此村通用钱币为杰哥金币。杰哥金币换取处。可爱胖胖跟杰哥金币，然后换绿宝石进去，是吧？是这样吧？来，他点头了。好，可是你怎么长得跟功课神一模一样啊？呵呵。好，我们先看，可爱的胖胖，村民55号，你要换币吗？对啊，
咦，你的声音跟体型，你是杰哥？给我摸摸可爱的胖胖，摸一次500元。好吧，不摸了。我给你绿宝石，对啊，10个杰哥金币。好啊，没问题啊。杰哥摸过绿宝石，哇，正常。你们这里为什么都用我的名字来取？哦，因为从前发生过战争，突然有一位英雄来拯救这里。他说他的名字叫杰杰，后来他结了婚，生了一个人，正是你。所以英雄命令大家将这个村取名为你的名字，大家帮你取为阿杰，小名为杰哥。从此这里就是杰哥村了。爸爸，我想你哦。好啦，你赶快去杰哥商场买面包吧。你怎么知道我要买面包？因为爱你，所以了解你呀。拜拜，可爱的胖胖。好感动哦。虽然他的名字跟那些我都会完全破坏了我的兴致，我的感动，但是他的故事还蛮那个的。杰哥牌菠萝面包，可爱的胖胖。我放进去咯，我真的放进去咯。杰哥牌苹果，杰克牌菠萝面包，肥仔品牌系列肥仔果汁，肥仔的汉地生爬水，什么东西啊？好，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吧。商品村民100号，嗨，你要杰哥菠萝面包？对啊。你是杰哥？累。干嘛哭啊？对啊，我是会人刺激游戏的杰哥。因为那次战争后你被生下来，5岁后你就跑去肥宅村，我们再也没见过你。你现在变得好可爱哦，来让我摸摸。不要，听话，让我摸摸，让阿姨摸摸。好了，摸够了没？给我面包啦，好吧。拜拜，可爱的胖胖。真的好，真的会让人不禁有股那个叫什么？不禁有股莫名的感动，就是涌上心头。虽然只有一点点，但是我还是就是有点感触。好吧，这边是荧幕，杰哥粉丝后援会会长，持有杰哥金币什么多少？1657789，原有职业杰哥经纪人100等。反正就是一样，就是对，好。然后这个要投入面包，丢不进去。为什么连面包都要跟我做出来？一直都丢不进去，考验。我们先看箱子里好了。等一下，箱子里怎么那么多东西？好吧，身上。我刚才心里震了一下，你知道吗？因为这个材质包的关系，真的村民眼睛大的跟什么一样。然后刚才我看完箱子，关上箱子的时候，他转过来，那个眼睛一直瞪着我，就是整个在荧幕前我被吓到，虽然没有叫出声，但是真的被吓到。我下次再约，我应该要改个材质包，这材质包好恐怖哦。妈妈跟爸爸，跟爸妈的对话跟联络簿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吧。功课神胖胖，恭喜你完成功课，后会有期，拜拜。谁想再见到你？算了，拜拜。爸爸妈妈，孩子，联络簿签好了，功课写了没？写了。然后联络簿，5月2日，国文习作1到20页，运动20分钟，带牙刷牙膏。
家长签章节。5月3日，数学作业簿9到12页，跑步20圈，原地踏步1000下，带作文簿，家长签章节。5月6日，作文1篇，题目：如果我是肥仔，跟朋友玩亲子游戏，例如游泳游戏、扔短篮游戏。3、传式作业不宜让留言，去跑步地板跑步，家长签章节。游戏没有成就，不许我亲自聊。感谢游玩帮忙，感谢游玩帮忙，帮我评分吧。有 bug 帮我报，好玩。对，他的这样就算结束了，是不是？没有个就是还不太习惯这种，就是通常就是地图做完之后，不是作者都会放一些 ending 的概念啊之类的吗？成就我觉得还好啦，但是我觉得没有个就是一个好 ending， 就是一个 ending， 就是一个 ending 啊，我就会觉得浑身不自在，就是不知道该怎么接它。那总之，这个地图就到这边告一个段落了吧。那我觉得这整个地图就是做的还蛮好的，而且还就是用上了杰哥话题。然后其中那个杰哥村真的就是他的故事描写的，就是让我虽然只有一点点，可是让我有那么一滴滴的感触。我跟爸爸在一起了。对，就真的让我有了那么一点点感触。对，所以我觉得他故事编得还蛮好的。然后他这整个地图也很不错，运用了解谜，我是不知道有没有啦，但是他运用了大量的跑酷，这一点让我很恨作者，就这一点，我恨跑酷啊。总之，anyway， 这整个地图的让我的感觉还不错，所以，对，我就评分好玩。那么我们穿着这整个就是它里面附的整个套装来做个漂亮的 ending 吧。好，钻石头盔、冲甲、钻石鞋子、钻戒。好，然后我们再爬上爸爸和妈妈的中间，这里，然后面对夕阳下山，我们做个漂亮的 ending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等一下，这夕阳太美丽了，让我不禁有点口吃。好，那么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可以在左下角点个订阅，那么不然的话也可以点个喜欢，我都会很高兴。那么我还要说什么呢？感谢你们的收看哦。那我们下一个地图再见吧，拜拜。